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小厨。作为一个后院种菜的爱好者，今天我来向大家介绍一下墨尔本的秋天适合种什么菜。最近呢，好多朋友来问我啊，疫情期间我们在家没事做，而且很多朋友喜欢种一些蔬菜，这样的话就不用经常出去买了，然后问我需要种一些什么呢？现在是秋天的时候，今天我就向大家来介绍一下。墨尔本的秋天是一个非常好的季节，温度适宜，雨水又适量啊，温度一般都是在最高气温20度二十几度，最低气温呢也就10度左右，非常适合植物的生长。这段期间的植物很适合生长它的枝叶，所以秋天我们一般都不种带果实的植物，一般我们要种长叶子、长枝、长根部的植物。长叶子的青菜呢，比如说菠菜、韭菜、芹菜、白菜、小油菜，还有油麦菜之类的，这样吃叶子的青菜非常适合在秋天种植。像现在4月份的时候，我上个星期播种了一些菠菜的种子，已经发芽了，非常好。还有韭菜呢，也3天前把韭菜的叶子割掉，现在重新长了一茬，又长得很好。一会儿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菜园子。这个呢是我刚刚种的小白菜，它已经发芽了，大概是2-3周以前种下的，长得稍微有一点慢，因为我没有施肥，但是呢，长得由于气候很好嘛，所以它长得非常好，而且没有虫子。还有我种的觉得最成功、最适合秋天种植、春秋种植的就是这个香菜，简直就是杂草一般的性格，所有的地方都能长，而且长得非常好，出芽率几乎是100%啊，种多少种子就出多少，非常适合。如果喜欢香菜的朋友呢，只要有一点点土或者是花盆，你都可以种植。这是我种的油麦菜，大颗的，像这种大颗的叶子才是油麦菜。中间每一排油麦菜中间，我种了穿插种了香菜，因为香菜特别容易生长嘛，所以没有必要用大量的地方去种植它，它可以在任何的角落里，或者是植物其他植物和植物之间的缝里穿插着种。还有这种紫色的花椰菜，这是紫色的花椰菜，我大概是半个月前，这个是买的在 gardening 和 nursery 里买的苗，这样种出来的话，非常快，因为这个生长期比较长，大概要长2.5到3个月，所以买了苗，在秋天4月份的时候种进去，它已经长得这么快了。但是这一个上面你们看，这有很多小小孔，这就是蝴蝶的幼虫，把那个菜叶刻的洞。所以自从我发现了这样的情况呢，我几乎每天都来巡视一下，来抓一抓虫子，那个幼虫是绿色的小毛毛虫，所以呢，大概进行了1个星期左右，现在几乎已经找不到虫子了。接下来再看我的西兰花 broccoli， 这个是 broccoli， 也是一个非常好的种西兰花，这个品种叫green dragon 绿龙，也是一个非常好的、非常适合种在后院的一种植物。秋天的时候我们把它种进去，我这个也是买的苗种的，大概也是长了半个多月，3个星期了，所以这个也是上面有很多蝴蝶的卵，的虫子。然后我跟刚才一样，跟那个紫色的花椰菜一样，我抓了1个星期的虫子，现在已经几乎见不到幼虫了。但你们看这一个上面有个黄色的小点儿，对，这个就是蝴蝶的卵，我们要把它去除掉。还有我想要向大家推荐一种特别特别好打理，种下去几乎就不用去管它，而且
等到夏天的初夏的时候，你就会开始大丰收的一种植物，叫荷兰豆，就是它。英文叫 snow pea。 这种植物呢，几乎就是只需要我们做的就是搭一个架子，像这样的一个架子，然后发芽了以后，把它发芽了以后呢，大概长大长到10厘米左右，8到10厘米左右，移植到地里，然后它就自然而然的生长了。只要有足够的肥料和土和水不用特别，不需要特别富饶的土壤，就基本上正常的土壤，它就可以到像现在4月份的时候它长这么大，它几乎到9月份的时候就开始结果，7、8月份的时候有的就会开花结果，然后就会整个架子都是绿油油，然后就会结出到处都是，全都是荷兰豆。因为这个还是性价比比较高的，你种一次，因为荷兰豆在超市里卖也是非常贵的一种蔬菜，所以呢我们种在后院，既节省成本，又有很多乐趣，还它是一个很能让你产生成就感的一种植物。还有接下来我们再看一看，这个是 kale， 中文应该叫羽衣甘蓝，是一种叶片非常结实非常厚的一种非常有营养的青菜，我们可以用它来做炒菜或者是包馅，都是非常好非常健康有营养的。但是我这个已经被虫子克得差不多了，不过自从我抓完虫子以后，它的生长效率是很高的。那这些叶菜呢，还有一些吃根茎的菜，比如说胡萝卜、白萝卜、红萝卜这样的萝卜。这个是我种的胡萝卜，大概种了能有将近4周的时间了，它已经长得非常茁壮了。我种的时候它是只是小种子，我把种子拨进土里，然后大概能有一个星期的时间，7天的时间它发芽，然后现在已经长得这样绿油油的了，非常好。这个是菠菜，这个菠菜因为我种在地里一些，然后种在花盆里一些，所以长在地里的我已经吃了一顿了。我把它揪下，小叶子揪下来几颗，然后放在沙拉里面做生菜沙拉用，非常好吃，而且易于生长。它长大的时候会长得很多很大。芹菜是一个在后院非常易于生长的，几乎跟香菜是一样的，你只要把它种进去，就不需要再管它了，到时候2个月左右的时候就可以随时的收获了，拿出来炒一炒吃，炒一炒凉拌一下，甚至包饺子都是非常好的一种有营养的蔬菜。我种的小韭菜，上个星期我把上面的韭菜都割掉了，然后这是这个星期重新发出来的，刚刚大概有5天左右，3到5天左右已经发出这么长了。所以韭菜是长得很快的，如果是气温和湿度合适的话，它们是非常非常适合种在后院甚至花盆里的。接下来看一下我花盆里都种了一些什么。首先来看这个是一种小生菜，这个生菜是也是特别好的，而且在超市里呢也很少见得到，所以我们种在花盆里吃的时候非常方便。这是它的名字 Lighter Coral Green， 长有点像我们中国北方有人叫苦菊的一种生菜。它的旁边是我春天就种下的一颗小彩椒，迷你小彩椒，它现在长到秋天了，真的结了好多果实，长到秋天了它还在开花，还有它的小花。但是这种椒呢，因为我种在花盆里的原因，是因为它如果要是在墨尔本8月份左右的时候是最冷的日子，它是没有办法存活的，所以我把它种到花盆里，等到8月份的时候那一个月我可以搬到室内或者是阳光下暖和的地方去，这样的话它也许还能活到明年。这是我们平时做汉堡啊拌沙拉用的一种生菜。
个是我今年新增加的，叫 sewer beet， 中文俗称牛皮菜，它的叶片很厚实很结实，这个是 rainbow 的彩虹的，它的茎有红色的茎，还有黄色的茎，不一样的颜色，非常漂亮。等它长大的时候，叶片是非常厚的，很有口感，非常好。后院种菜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，它不仅能够让你享受到美味的蔬菜、水果，甚至肉蛋，还能让你体会到付出辛勤劳动之后的成就感。这种成就感是我 enjoy 我的后院种菜的最重要的一个因素。希望大家都能在你们的后院种起你们喜欢的水果、蔬菜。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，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来问我。如果您有一些更好的建议呢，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希望大家都能有一个愉快的种菜体验。